Lisa 继上年推出 Aspire R7 电型行动电脑之后，再推出佢嘅新一代产品 Aspire R13， 同样以变形作为设计特色，用个双转轴设计，令个屏幕可以180度翻转，并组成六个唔同嘅使用风格。Acer Aspire R13 行动电脑采用 13.3 寸 IPS 屏幕，提供全高清 1920×1080 解析度，仲可以以触控方式控制电脑，加入光线感应技术和 LED 背光设计，电脑会按照环境的光暗程度提供合适的亮度去观赏。另外，屏幕采用 COL Gap 贴合技术和第三代 Gorilla Glass 强化玻璃，减低自射反光的问题，令到色彩更加鲜明饱和。硬件方面， Aspire R13 提供 Intel Core i5-4210U 处理器，配搭 128GB SSD， 以及 Intel Core i7-4510U 配搭 256GB SSD 两款的硬件组合，或者用上 8GB LPDDR3 记忆体。图像方面，就是处理器内建的 Intel HD Graphics 提供，来自 3220mAh 电池容量，据官方数字指出，最高可以提供长达8个钟的续航力。无线网络方面，具备 2T2R MIMO 收发功能，兼容 802.11n GBA 制式和蓝牙 4.0， 最高以 300Mbps 速度连接。机身右边设有 SD 卡插槽和 USB 2.0 接口，另一边就提供 HDMI 两组 USB 3.0 和 3.5mm 接头，还可以加配 Acer USB to Ether 转线连接网络 LAN 线。基底设有立体声扬声器，提供杜比 Digital Plus Home Theater， 拥有更强大的音乐享受。 Aspire R13 还备有 SOL Hinge 的双轴承设计，提供多达六组不同的操作模式，包括一般行动电脑模式、ASO 模式、STEM 模式、Pad 平板模式、Tent 帐篷模式和 Display 观赏模式，打破一般行动电脑的传统，不再是只揭开屏幕那么简单。ASO 模式可以从触控屏幕拉近距离，同时 Corning ALETC 抗反射处理，令到影像保持清晰。STEM 模式就可以将屏幕再压得更低的位置，刚刚覆盖整个键盘，但屏幕仍然保持倾斜的角度，方便用家在高角度向下操作。如果将整个屏幕压低，就会变成 Pad 平板模式，就可以当作一般的平板电脑使用。至于 Tent 帐篷模式，就是将电脑反转企立在平面上面，可以稳固面向用家，观赏电影就最适合不过。最后的 Display 模式，可以将屏幕180度反转面向外面的用家，就可以向外进行简报展示或者影片播放等。六种的操作模式在不同场合都能够发挥不同的功能。